直到孙悟空在大雷音寺被如来一掌镇压，他才幡然醒悟，自己齐天大圣的名号何其虚妄，无法接受自己的身份被人冒名顶替，正果被窃取。心有不甘的悟空，凭借一生不屈执念，竟突破时间法则，重生回到了最初的石胎之内。这一世的他不再懵懂天真，而是意识到，哪怕自己得了菩提祖师的真传，遇上如来这种天道，照样逃不过被镇压的命运。而这一切的根源，全在他的妖族血统。妖族天生就比人族少了一条最关键的经脉，因此难以成圣。古往今来，只有女娲大神、上古天庭帝君，还有东皇太一拥有和人族一样的完整经脉，才能成就圣道。可后来的妖族，不管本事多厉害，顶多只能修成妖仙，永远摸不到天道的门槛。想通这一点，悟空没急着出世，反倒在石胎里运起八九玄功，借着仙石的灵气，疯狂吸收天地精华，一门心思补全经脉。转眼50年过去，仙石里的悟空已然脱胎换骨，身上的猴毛少了大半，面部前胸基本没了毛发，面容也更贴近人族，告别了前世那副尖嘴龇牙的雷公嘴脸，彻彻底底的变成了美猴王。随着一声巨响，仙石轰然崩裂，孙悟空再度降临西游世界，诸天神佛尽失色，我命由我不由天。这一世，俺老孙要让诸天神佛都记住这个名字，我是齐天大圣孙悟空。这一世，他刚出生就达到人仙顶峰，成了真正的天妖之体，只要扛过3灾9难里的末日雷灾，就能顺利晋升地仙，实力比前世同期强了不止一个档次。眼前的花果山和记忆里一模一样，他很快就和满山猴子打成一片，但他心里清楚，这一世绝不能浪费光阴，不光自己要变强，整个花果山猴族都得跟上。随后，他照着记忆引导众猴找到水帘洞，和前世一样，第一个越过瀑布，成了猴群首领。可不再顽劣的他刚坐稳位置，就启动了自己的计划。第一步就是把八九玄功的口诀传给满山猴子，只不过这套功法对资质要求极高，他特意做了简化。简化版虽然达不到完整版的威力，但仅仅是为了破凡升仙的话，却要容易许多。至于能练到什么境界，就看猴子们自己的造化了。安排好这一切之后，此生的悟空还是决定去菩提祖师门下学艺。他没有直接驾筋斗云飞向犀牛贺州，而是和前世一样扎了个竹筏漂洋过海。因为如来佛祖的境界是天道圣人级别，这种等级的大佬只要掐指一算，天下万物便都逃不过他的眼睛。虽说他重生穿越的事，菩提祖师大概率算不到，但要是驾着筋斗云去拜师，不光容易被如来察觉，到了方寸山也没法跟菩提祖师解释。经历过前世的种种，悟空也摸清了菩提祖师的实力，他的压迫感一点不比如来弱。他暗自发誓，这一世一定要学到全新的真本事。又想起自己在生死簿上的寿元只有346岁，时间半点耽误不得。这一世他没在南赡部洲浪费10多年，一路乘风破浪，很快就到了犀牛贺州。不出2天就找到了灵台方寸山的斜月3星洞。这一次他比前世拜师的时间整整早了300年。见到菩提祖师，悟空半点不啰嗦，当即跪地叩头拜师。凭着对前世剧情的熟悉，他每一句话都说到了菩提祖师的心坎里。再加上菩提祖师见他虽是猴族，气息却已达人仙顶峰，况且经过自己暗自掐算，如此天资的命定之徒却是乘坐竹筏飘扬而来，可见心思之纯厚，更是深得菩提喜爱，当即就再次收他为徒。可就在悟空准备起身时，侧门处忽然闪过一道人影，他定睛一看，当场愣住，那人竟是牛魔王。前世和牛魔王交手时，悟空就觉得不对劲，他会法相天地，牛魔王也会，他懂72变，牛魔王的变化术也不差，论力量，牛魔王甚至比他还强几分。他当年也问过牛魔王的师承，可牛魔王守口如瓶，想来也是被菩提祖师叮嘱过不得向人提起师承吧。这时菩提祖师也发现悟空在发呆，随即开口解释道，此人也是为师的弟子，名叫牛大壮，今日是他学成下山的日子，他走你来，来来去去皆是缘法，为师也盼着你早日学有所成，下山历练。时光飞逝，转眼7年过去，菩提祖师又一次在3更天将8九玄功传授给了悟空，可悟空早就把这套功法练到了小成境界，这话他可不敢跟菩提祖师说，只能装作初次学习的样子认真聆听。又忍了1年，悟空才放开修为压制，从人仙顶峰向着地仙突破。他这边刚一发力，天道瞬间有了感应，隆隆雷声在3星洞外滚滚响起，漆黑的雷云遮天蔽日，气势骇人，却没有一道天雷真的劈下来。悟空心里清楚，是3星洞的结界挡住了他的气息，只要他踏出洞门，末日雷灾就会立刻降临。很快，菩提祖师就把悟空叫到跟前问道，悟空，你的玄功练得如何了？悟空躬身答道，已达化境，很快就要经历3灾9难中的末日雷灾了。没想到你这猴头竟然知道3灾9难。原本准备说教的菩提祖师眼中闪过一丝意外，悟空早有准备，随口编道，是在藏书阁的古籍里看到的。菩提祖师闻言欣慰地点了点头，不错，聪慧好学，为师果然没看错你。既然你知道3灾9难，也该清楚躲灾不易。为师这里有2门神通变化之术，天罡36变和地煞72变，学成之后可避3灾9难，不沾业障。你想学习哪一门？其实悟空早就把地煞72变练到了精髓，他真正想要的是天罡36变。但这一世的他不再浮躁，本着温故而知新的想法，试探着开口，师傅，我能2门一起学吗？话音刚落，脑袋上就挨了菩提祖师一个狠狠的爆头。你这贪心的猴头，这天罡地煞2门神通能学成1门就已是天大的福气，你还想2门都学，就不怕贪多嚼不烂，最后学得不伦不类？可这对悟空来说根本不算事，他立刻摆出一副讨好的模样说道，师傅，您还没教，怎么就知道我学不会呢？师傅领进门，修行在个人，您就一并交给我吧。要是我学不会，那是我自己没用，怨不得师傅。看着悟空渴望的眼神，菩提祖师无奈地轻叹了一声。众多徒弟里，悟空天资最高，也最古灵精怪，其他
弟子见了他都毕恭毕敬，只有悟空敢跟他嬉皮笑脸，反倒让他觉得格外亲切。心一软，菩提祖师便松了口。也罢，既然你都这么说了，我就把2门神通都传授给你，能学会多少全看你的造化。只是学成之前，万万不可离开洞天，切记。悟空心里清楚，地煞72变重型，入门容易，精通难。变化出来的东西往往只有样子，没有神韵。初级变化用来迷惑敌人还行，却没法保留自己原本的实力。比如变成蜜蜂，身体就真的和蜜蜂一样脆弱。而天罡36变重旨，入门极难，但一旦掌握，境界就能一日千里，变化出来的东西形神兼备。只不过没掌握精髓之前，变化速度和成功率都很低。当然，这2种变化之法，学到最后都是殊途同归，能彻底掌握天地变化之道，做到千变万化，毫无破绽。悟空本就把地煞72变练到了大成，如今再学天罡36变，顿时一窍通百窍，不到半天功夫就把2门变化之术领悟得明明白白。随后他站起身，大声喊道：“师傅，弟子这就出洞天历劫去。”这话可把菩提祖师吓了一跳，才练了半天就去度末日雷灾，这简直是拿自己的性命开玩笑。他当即紧随其后，追出3星洞，可不想自己最得意的弟子还没出山就被雷灾劈了，到时候自己也跟着丢脸。可出了洞门，菩提祖师却瞬间僵住眼睛，猛地一睁，他抬头看向山崖之上那个迎着漫天雷劫站立的身影，脸上先是闪过一丝震惊，随即嘴角就露出了笑意。只见半空中的悟空凌空而立，漆黑的云层里一道道浩大的天雷轰然劈下。要知道，天道形成的雷灾，就连顶尖高手都不愿轻易触碰，就算是大能想要干预，也要损耗自身修为。可此刻的悟空身上不断冒出一道道身影，花鸟鱼虫、奇珍异兽接连破体而出，替他挡住了末日雷灾的每一次轰击，帮他顺利躲过了3灾之中的第1灾。菩提祖师看着悟空娴熟施展法术，没有丝毫卡顿，忍不住惊叹道：“奇怪，这小猴子真的是刚学会变化之术吗？怎么比别人研习上千年还要熟练？况且，就算他天资绝世，要达到这种精髓程度，也绝不是只靠慧根就行。天罡地煞2门变化都是顶尖的神通之术，妖族天生比人族少一条经脉，根本没法将人族功法练到极致，除非这小猴子是传说中的天妖之体。”想到这里，菩提祖师眼底闪过一抹前所未有的金光，原本古井无波的心绪也泛起了阵阵波澜。若是悟空真的是天妖之体，那他蛰伏多年一直等待的机会或许真的要来。整个末日雷灾持续了大约半个时辰，随着最后一道巨大的天雷劈下，漆黑的云层瞬间消散，天空立刻恢复了万里无云的模样。悟空只觉得浑身舒畅，一缕缕祥云自发的在他脚底汇聚，这是晋升地仙的征兆。如今他的成长速度和前世相比简直是天差地别。要知道上一世这个时候，他还在花果山里没心没肺的当美猴王，连修行的门道都没摸清。悟空呼出一口浊气，想到自己此生出世还不到10年，就已经触及地仙境界，忍不住握紧双拳，准备仰天长啸，抒发心中的快意。可下一秒，他眼前一花，菩提祖师的身影就出现在他身前，转眼就把他带回了3星洞天之中。悟空心里别提多郁闷了，就像眼看要吃鸡，结果却被突然拔了网线。他一脸哀怨地看着菩提祖师，心里暗自吐槽：师傅这是抽什么风？有什么话就不能等他发泄完再说吗？菩提祖师看出了他的疑惑和郁闷，开口解释道：“有人在暗中窥探推算，不能被他发现。”说完，他抬手在悟空后背一拍，把他堵在胸口的浊气拍了出来，淡淡说道：“来，继续。”长啸声再次响起，可悟空心里满是无奈，中途被打断，再接着来，怎么都觉得别扭，就像吃了半只苍蝇一般。与此同时，遥远的灵山深处，端坐在莲台之上的如来眉头微微皱起，原本掐算的手指也猛然一动。他心中疑惑：稀土地界有新晋地仙诞生，本座为何推算不出？刚才天道出现波动，末日雷灾明明在犀牛贺州降临，可雷灾结束后却什么都探查不到，能避开天道的探测，绝非寻常之辈。如来开口问道：“普贤，须婆罗界一切可安好？”听到佛祖询问，负责镇守须婆罗界的普贤愣了一下，立刻运起神念探查，随后回复道：“佛祖，须婆罗界一切如常，并无异动。”如来闻言，眼中闪过一丝异样，看来那位还被困在须婆罗界，没有出来作乱，或许这次真的是自己想多了吧。而另一边的天庭天机处，负责看管天机仪的仙官匆匆向紫极仙尊禀报：“仙尊大人，天机出现异动，显示犀牛贺州姓增一位地仙。紫极仙尊是天庭重臣，负责掌管天机。”听到禀报，他连眼睛都没抬一下，淡淡说道：“不过是个刚晋升的地仙，何须大惊小怪？将他的信息记录在案，等天庭有职位空缺，找他上天补缺便是。”可那仙官却一脸无奈地说道：“回仙尊，天机仪上没有显示这位新晋地仙的任何信息，姓名来历一概不知。”这话一出，紫极仙尊终于有了反应，他亲自上前检查天机仪，反复确认后，发现情况果然如此，他不敢耽搁，当即起身前往凌霄宝殿，向玉皇大帝禀报此事。转眼之间，距离悟空晋升地仙已经过去了100年。自从悟空在3星洞外引发末日雷灾之后，菩提祖师就下的封山令，期间不许任何人外出，还用法术将3星洞的山门隐蔽起来，整个方寸山仿佛从世间消失了一般。西方佛国的高手也曾到方寸山附近探查，却什么都没找到，最后只能悻悻离去。这100年里，悟空一直跟着菩提祖师刻苦修炼，菩提祖师更是倾囊相授，专门针对他的天妖之体量身打造了一套最适合他的修炼法，没有丝毫藏私。悟空一开始也有些疑惑，难道就因为菩提祖师看出他是天妖之体，就生出了爱才之心？可这个理由实在有些牵强，他总觉得菩提祖师有事情瞒着他，但师父不说，他作为徒弟也不好过多追问，只能把心中的疑惑压下去，全身心投入到修炼之中。这一天，
悟空兴冲冲地找到菩提祖师说道：“师傅，我能同时施展筋斗云和缩地成寸了。筋斗云是最厉害的腾云之术，缩地成寸则是顶尖高手才能掌握的行路之法。”悟空以前从来没想过，这两种截然不同的赶路方式竟然能结合在一起。在筋斗云之上施展缩地成寸，身体仿佛化作一道流光，一闪就是几万米，比单纯的筋斗云快了数倍，几乎称得上是天下最快的速度。原本菩提祖师只打算教悟空筋斗云，可悟空学得太快，没几天就运用自如，还成天嬉皮笑脸地缠着他要更厉害的腾云术。菩提祖师手里也没有更厉害的腾云之术，没办法，只能把缩地成寸也交给了他。可缩地成寸是神通，不是普通法术，就连很多顶尖高手都没能掌握。菩提祖师本来也没指望悟空能学会，可没想到这猴子只用了50年就彻底精通了。这事要是传出去，那些修炼了上千年都没学会的高手，估计都得羞愧难当。转眼之间，100年封山的期限已过，这100年里悟空的修为也达到了地仙顶峰。按照常理，度过末日雷灾之后，下一场大日火灾应该在500年后降临，但500年是修为停滞的极限，如果提前达到突破临界点，3灾也会提前到来。悟空不想因为自己力竭而连累师傅和一众师兄弟，便决定独自力竭，踏足北距泸州。无论是前世还是今生，都是头一遭。悟空不敢耽搁，寻到一处偏僻之地，立刻运转功法，不在压制修为的瞬间，周身气势直冲云霄，瞬间抵达突破临界。下一刻，天穹之上，威压降临，天道法则凝聚成一轮炽热烈日，无数火星如雨般倾泻而下，大日火灾正式降临。这些火星看似微弱，一旦沾身，便会引动体内阴火，从足底涌泉直烧到眉心泥丸宫，肉身与魂魄同时受着。寻常修士顷刻便会化为飞灰，千年修行化为泡影。可这等劫难对悟空而言并不算难事，他身形腾空，在湖面之上灵动穿梭，宛若穿花蝴蝶，偶尔避让不及火星沾身，便有一道虚影从体内飞出，替他承受阴火灼烧。随着火星越聚越多，最终化作漫天火雨，铺天盖地笼罩而来。这正是大日火灾最凶险的最后一击。悟空不退反进，径直冲向火雨，体内无数虚影接连冲出。当他冲破火雨的刹那，漫天红光消散，一朵祥云自脚下升腾，将他稳稳拖住。这是成功突破天仙的意象。而北距泸州远离天庭与佛门管辖，正好不用担心行踪暴露。可就在此时，一股异样的气息随风飘来，不对面的山谷中还隐隐传来呼救之声。悟空本就心性跳脱，当即化作一只小蜜蜂循声飞去。片刻后，一座小村落出现在眼前，村中老弱妇孺被一群手持凶器的暴徒围在空地之中，气氛紧张。快把罗文交出来伤我兄弟！就算他躲到天涯海角，也别想逃脱。为首一名拿着鬼头大刀的暴徒满脸的凶厉之色，结果下一秒他就看到了旁边一位正在安慰妇孺的女人。刚才我还没发现，这罗文的娘们长得还真挺有味道，让爷爷我来好好享用享用。说罢，他那罪恶的大手就向着女子伸了过去。悟空本来只想看热闹，凡间恩怨他向来懒得插手，可如今他已补全人的经脉，见此恶行，心头怒火瞬间燃起，当即现出身形，怒喝一声：“欺负弱小算什么英雄？俺老孙最看不起你这等卑劣之徒！”话音未落，悟空已然出手，一拳轰然砸向为首胸骨。那人瞬间便没了气息，原本以为剩下的人定然会吓得四散逃跑，可没曾想在最初的愣神之后，这些凶徒反而被激起了凶性，一个个吼叫着挥动武器向着孙悟空打了上来。这些家伙手中武器上原本的淡淡光华也凝聚成了一道道的旋风和火焰，向着孙悟空激射而来，全都是天地之间的能量元素凝聚而成。不过这样的催动方式和道佛两家的法术都不相同。悟空眼神一冷，身形化作一道金光，不过瞬息之间便将所有凶徒打成血雾。他抬手凝出一缕真火，将满地的血肉烧成了飞灰，转头却发现方才打斗太过激烈，有几位村民不慎被余波所伤，心中顿时生出几分愧疚。不等他开口，一道怒喝骤然从身后传来：“大胆狂徒，拿命来！”一股凌厉劲风直逼后心，悟空大惊，连忙侧身翻滚，退出数丈才稳住身形。只见来人一身青衫，手持一柄造型奇特的长剑，剑尖尖锐细长，方才偷袭自己的正是此剑。这些人不是我伤的。悟空急忙解释，可青衫女子根本不听，招招狠辣，直取要害。悟空本就心高气傲，此刻也被激起火气，当真以为俺老孙怕你不成？悟空施展变化之术，化身漫天黄沙，轻松避开剑气，转瞬便来到女子身后，一拳将其震飞。如今他身兼天罡36变与地煞72变，战斗风格和前世相比变得灵活了许多，只要念头一动，身形就自发变化，随心所欲，让人防不胜防。青衫女子没料到悟空手段如此诡异，刚交手便吃了亏，怒声喝道：“好个恶贼，敢欺我亲朋，我今日定要你付出代价！”话音落下，一股强横气息轰然爆发，女子头顶绽放3朵华光，身后浮现出强大虚影，竟是3花聚顶武器朝元的大罗金仙境界，竟是大罗金仙。悟空运转火眼金睛，定睛一看，瞬间看清了对方本体，一只通体血红的巨大蚊子。悟空心中猛地一沉，妖族之中，虫蛇化妖不在少数，可从古至今，唯有一只蚊子得道成仙，那便是封神时期的鸿蒙凶兽血赤黑蚊，自号文道人。当年封神一战，文道人被孙悟空的师傅菩提祖师，也就是当年的准提道人所擒，装在乾坤金文袋之中，交给白莲童子保管。谁知白莲童子一时疏忽，竟让他逃脱。文道人不仅将归灵圣母吸食殆尽，还吸食了西方教镇教灵宝12品功德金莲，导致其品级大跌，化为了9品金莲。
之后便逃之夭夭，销声匿迹。没想到竟隐居在北距泸州。想到文道人的凶名，悟空心底不由一紧，对方乃是上古鸿蒙凶兽，修为深不可测，以自己如今的实力，根本难以抗衡。恶贼受死！文道人怒吼一声，再次出手，长剑一挥，无数拳头大小的血色飞纹铺天盖地扑来。口气刺在悟空身上，发出叮叮当当的脆响。如今悟空八九玄功已然大成，肉身强度远超寻常大罗金仙，虽不及当年偷吃金丹后的不死金身，但也相差无几。可在血色飞纹的不断叮咬下，依旧感到阵阵刺痛。再这般下去，肉身迟早被破，落得被稀释殆尽的下场。给俺老孙滚开！被群文围攻，悟空怒火彻底压过顾虑，浑身太阳真火汹涌喷发，瞬间将所有血色飞纹化为灰烬。俺老孙跟你拼了！法天象的一声暴喝，悟空身形暴涨，宛若山岳般高大，抬手拔起一旁小山峰，狠狠朝着文道人砸去。一击之下，整个山谷几乎被夷为平地。可悟空脸上并无得意之色，这山峰终究不如如意金箍棒趁手，杀伤力相差甚远。他心中暗下决心，等此事了结，要去一趟东海龙宫取回那根定海神针。烟尘散去，文道人的身影却消失不见。悟空心头一沉，劲风再次从身后袭来，一只巨大的血翅黑纹死死定在他后心，锋锐口气已然逼近丹田。悟空惊怒交加，立刻运转太阳真火灼烧。可文道人周身血光护体，竟硬生生扛住真火，口气不断汲取他体内元力。今日我便要吸干你的精血！文道人恶狠狠的声音响起。悟空只觉体内真元不断流失，心中又气又闷，自己好心救人，反倒被当成仇人追杀。重活一世，天资际遇远超从前，本想让齐天大圣之名响彻天地，难道今日就要栽在这里？就在悟空以为在劫难逃时，文道人却突然如遭雷击，惨叫一声，猛地拔出口气，满脸惊恐地盯着他。混沌之气，你竟能散发混沌之气？快说，你体内那是什么宝物？悟空也是一愣，瞬间想起重生之初在水帘洞吃下的那株形似大葱的东西。他恢复正常身形，没好气地说道：“我凭什么告诉你？俺老孙救了你的亲朋，你反倒追着我打。要是俺老孙有趁手兵器，早把你全身翅膀给卸了。你救了我的亲朋。”此刻化为人形的文道人看向村落，不由得心中顿时咯噔一下。他刚才光想着如何攻击，而完全忽略了村民。要不是孙悟空用金光护佑的话，恐怕这幸存下来的几个人也早被他刚才的冲击波给打成了八宝粥。弄了半天，他差点把恩人当仇人给宰了。之前被救下的女子此刻也出面帮孙悟空证实。得知真相的文道人顿时尴尬不已，连忙上前拱手道歉：“道友恕罪，是我太过冲动，误会了恩人，还望道友大人大量，莫要与我计较。你我也算不打不相识，不知道有高姓大名。”这文道人不愧是活了无数年的老妖精，这脸是说变就变，丝毫没有大罗金仙的架子。悟空白了他一眼，心中暗道：若不是实力不济，我早把你灭了。随即没好气地报上名号：齐天大圣孙悟空。听到齐天大圣四个字，文道人起初只觉有些自夸自大，可当得知悟空仅仅修炼100年便突破至天仙境界时，顿时满脸震惊。100年便达天仙，悟空老弟，你当真是万古难寻的天纵奇才。恭维过后，文道人便开始介绍起了自己的身世。他正是血赤黑纹文道人，当年吸食金莲后，他逃入幽冥血海闭关修行，不到1000年便斩去一尸，踏入准圣之境。出关后，他想一统幽冥，却不料血海之中早已诞生冥河老祖。冥河老祖效仿女娲造人，创造阿修罗族，修为早已达到准圣后期，实力远超于他。一战之下，文道人惨败，修为跌回大罗金仙，只能仓皇逃出幽冥，隐居北距泸州。再不问三界纷争，两人误会解开，一番交谈也算冰释前嫌。悟空趁机询问自己体内的宝物究竟是何等级别。文道人摸着下巴，有些为难地说道：“老弟，实话告诉你，方才我只察觉到混沌之气，却没看清宝物本体，这绝对是先天灵宝级别。你若信我，让我以长剑轻探你体内，仔细感应一番，定能认出是何物。”悟空起初还有顾虑，可转念一想，你两人实力差距，文道人若真有歹意，根本无需多费口舌。思虑片刻，悟空便点头答应下来。随着文道人的口气从孙悟空的小腹刺入丹田，他也终于看清了那绿色金感的真容。此刻文道人直接从地上跳了起来，甚至嘴角因为激动都开始有些抽搐。悟空老弟，你体内是36品竟是青莲的莲晶啊，大造化，真是大造化，能得到此等至宝认主，老弟你将来的前途绝对不可限量。听到宝物是这东西，孙悟空也呆住了。他之前在三星洞的古籍中看过关于这宝物的记载，36品竟是青莲和造化玉蝶同为混沌至宝。除此之外，还有3件由混沌之力孕育而成的至宝，分别是混沌神珠、开天神斧和鸿蒙剑。盘古开天之时，曾借用到36品竟是青莲和造化玉蝶的力量，导致2大至宝受损，其中24瓣莲瓣与造化玉蝶融合，化为24片造化玉蝶，降级成先天至宝。上面记载着大道3000，却缺失了36000道小道，最终被红军道祖所得。而5片莲叶化为10大极品先天灵宝，莲花化作3宝玉如意，莲藕化作太乙浮沉，剩余莲叶化作清平剑，附着的黄土化作9天熙壤，分别为元始天尊、道德天尊、通天教主和女娲娘娘所得。唯独36品竟是青莲的莲晶始终下落不明。这莲晶作为竟是青莲的4大部件之一，继承了至少1/4的大道法则和鸿蒙紫气，是妥妥的先天至宝。只是孙悟空如今才到天仙境界，修为太低，对天道的领悟都不够，更别说掌控
空大道法则，以他的修为根本驾驭不了这宝物，可机缘巧合下能得到连金认主，也是天大的造化。想到这里，文道人提醒道：“悟空老弟，你体内有连金的事，千万别再告诉任何人。这等至宝足以让顶尖大能都动心。若不是你对阿香他们有救命之恩，我如今又放下了得道的执念，刚才都未必能按耐住贪心。你说要回师门复命，能否告知你师从何处？看看老妹能不能给你提些建议。”孙悟空有些犹豫，这一世的菩提祖师虽还没告诫他不可外传师尊名讳，但之前不少弟子离山时都受过叮嘱，可见他不想让人知晓自己的存在。而且孙悟空一直怀疑菩提祖师就是当年的准提道人，若是真的，那他和西方佛国定然有着过节。悟空还是决定先试探一番，毕竟文道人当年曾被准提道人擒获，若是二者真是同一人，文道人必定知晓。于是孙悟空开口：“家师道号菩提祖师，你说谁？”菩提祖师，你居然是准提那个老东西的徒弟，那你回师门时千万别说见过我。最后一句话文道人特意加重了语气，可见他对菩提祖师的忌惮有多深。当年他曾吸食西方教镇教至宝，让其品阶下降，若是被菩提祖师知晓下落，说不定真会提着剑找上门来。孙悟空连连答应，架起筋斗云告别文道人，朝着师门飞去。文道人望着他远去的背影，心中隐隐有种预感，孙悟空这一去，未来的天界和稀土佛国怕是要掀起一场大动荡。可飞到一半，孙悟空突然停了下来，不对，师傅乃是顶尖大能，能洞察天道，说不定能算出俺老孙和老妹见面的事，那样岂不是害了他？得找个由头掩盖过去，转移师傅的注意力才行。他心念一转，想到自己此生还没拿到如意金箍棒，当即调转方向，直奔东海龙宫而去。此时，东海龙王敖广手中的九彩琉璃盏突然脱手摔碎，奇怪，怎么突然心神不宁？好像有不好的事要发生。他正纳闷，巡海夜叉急匆匆跑了进来：“大王，外面来了个天仙，名叫孙悟空，自称是您最想念的好邻居，还不让我通报，眼看就要冲进来了。本王坐拥东海，哪来的邻居？”敖广正错愕着，孙悟空已经冲到了宫门前，看到龙王，猴子咧嘴一笑：“老龙王，好久不见，还记得俺老孙不？”敖广看着他，满脸茫然，这人是谁？一副很熟的样子，自己怎么毫无印象？孙悟空见他发愣，也不废话，抬脚就往水晶宫走。敖广自知惹不起，连忙将他请上座，献好茶，又好奇问道：“这位上仙看着面生，不知何时得道，从何而来？”“俺老孙住在你东海隔壁的花果山，这些年在外修行，今日特意来看老邻居，顺便讨一件趁手兵器。俺听说你这龙宫宝贝多，你又好客，想来不会让俺失望吧？”孙悟空的话软中带硬，敖广哪敢推脱，当即命虾兵蟹将抬来数件兵器。可孙悟空本就是为如意金箍棒而来，这些寻常兵器他根本看不上眼。接下来的剧情和前世大同小异，龙王为了面子又带他来到定海神针旁，可这次孙悟空刚握住金箍棒，体内的青莲连金突然有了反应，连金化作一团混沌雾霭缠向金箍棒，棒身之上的道纹也开始变化，吓了孙悟空一跳。很快他就明白，连金是要和金箍棒融合，提升它的品阶。要知道，金箍棒是太上老君用八卦炉炼制的后天灵宝，由洪蒙初开始的九转冰铁打造而成。只是老君炼制它只为镇压天河，而非当作兵器，所以九转冰铁的神效没能完全发挥。如今被连金看中，融合后说不定能一跃成为先天至宝。可孙悟空又犯了愁，融合升级要多久？这段时间自己岂不是没有趁手兵器了？他此刻悲喜交加，跳出海眼向敖广道谢后，转眼就冲出海面，消失得无影无踪，只留下敖广一脸懵圈地站在原地。这猴子是来搞笑的，罢了，就当送走个煞星吧。可回到方寸山的孙悟空却犯了难，抓耳挠腮地盯着洞门，始终不敢进去。原本想让师傅把注意力转移到金箍棒上，没曾想金箍棒被连金融合了，那他该怎么跟菩提祖师交代这几天的事？以祖师的能耐，掐指一算，文道人的行踪会暴露不说，连金的事说不定也会被算出来，到时候后果难料。孙悟空越想越头疼，索性决定破罐子破摔，说不定师傅根本不会推算，就算推算也未必能算到。他咬了咬牙，迈步走进洞天，刚和菩提祖师对上目光，刚说完自己度过大日火灾，突破到天仙境界，菩提眼中就闪过一道金光，开口问道：“悟空，你和那文道人之间到底是怎么回事？”孙悟空吓得浑身一哆嗦，心里暗道：可不是俺不想帮文妹子保密，实在是师傅太神了。他当即把和文道人相遇的前因后果全盘托出，只隐瞒了体内有连金的事。好在连金是混沌至宝部件，即便强如菩提祖师，也无法通过天道推算出来。更让孙悟空意外的是，祖师知道文道人的下落后，非但没有生气，反而笑道：“一切皆是缘分，那三品精气本就该归那文字所。你这猴头难道觉得为师这么小气？”这份超脱让孙悟空对菩提祖师的敬佩又多了几分。岁月如梭，转眼100年过去，从突破天仙开始，孙悟空就刻意压制修为提升的速度。这一世他是天妖之体，修炼人族功法毫无阻碍，但他知道修为提升太快并非好事。前世孙悟空仗着天资出众，只用10几年就跨入太乙散仙之境，接连度过3载。可看似天赋异禀的他，根基实则不稳，导致后来修为精进缓慢，甚至出现倒退。更重要的是，有了前世的经验，他知道太早突破境界会被菩提祖师强制送离师门，而且一旦离开，就再也回不来了。所以这100年里，孙悟空从未懈怠。原本要到大罗金仙才能领悟的天道法则，他在天仙境界就开始钻研，加上不知道金箍棒何时能融合成功，为了提升徒手战力，他每天都用分身和自己对练，丝毫没了前世的贪玩心性。可天下没有不散的筵席，这天菩提祖师突然把他叫到面前，问道：“悟空，你在我门下修行多少年了？
221年，菩提祖师点了点头，继续说道：“看来也到了分别的时候。为师看得出来，你刻意压制修为，想在天仙境界打好根基，这想法很好。但凡事过犹不及，你如今已快达到天仙极限，想要进一步领悟提升，就必须度过3灾中的最后1灾——黑日风灾，这样才能得到天道认可，接触更深奥的法则。如今我已没什么可教你的了，你天资聪颖，勤奋好学，日后必定大有作为。今日临别，为师再助你一臂之力。”说罢，菩提祖师微微抬手，一本用大道符文记载的秘典直接打入孙悟空体内，供他日后修为提升后自行领悟。这可是前世从未有过的待遇。孙悟空知道这是祖师的压箱底宝贝，心中的感激难以言表。秘典融合的过程持续了3天，等他从玄妙状态中清醒过来，眼底闪过一道璀璨金光。菩提祖师微微一笑，看来你已经适应了，比我预想的要快。你在我门下200多年，为师从未给过你什么法宝，如今你要离开了，再送你一份馈赠。至于能得到什么法宝，就看你自己的机缘了。说着，他手掌一晃，一道青光光门显现出来，这是通往3界秘藏之地的通道，里面有开天辟地以来遗失的各类无主法宝，你自行前往挑选。切记，最多只有100年时间，到时无论有没有选到合适的宝贝，都会被传送出秘藏之地。说完，菩提祖师眼中闪过一丝慈爱，轻叹道：“我辈修行之人，缘起缘灭本是常态，只是此番一别，你我师徒或许再无相见之日。日后无论你闯出多大名头，或是惹出多大麻烦，都与我方寸山无关，且万万不可向他人提起你我的关系，记住了吗？”孙悟空心头一痛，师傅果然还是不许他外传师承。他眼眶泛红，重重跪倒在地，给菩提祖师磕了3个响头，转身走进了光门，只留下菩提祖师的叹息在洞天之中久久回荡。悟空，别怪师傅狠心，这都是为了你好。若有一天你能达到我这般境界，我们师徒未必不能再相见。另一边，孙悟空从光门直接踏入秘藏之地，刚落地就险些摔了一跤，抬眼望去，四周一片灰蒙蒙，不见日月，脚下是1米多高无边无际的草地，这里的重力比3界其他地方大了至少10倍，他惯用的筋斗云在这里完全用不了，各项感知也都受到了限制。这鬼地方就是秘藏之地，师傅说这里有很多宝贝，怎么俺老孙一个都没看到？孙悟空暗道，他相信菩提祖师不会骗他，想来是自己还没找到门路，当即施展缩地成寸之术开始探查。可接连几天过去，四周的景物毫无变化，以他的速度，哪怕从东胜神州飞到犀牛贺州都能往返，这秘藏之地不该这么广阔。孙悟空察觉到不对劲，停下脚步，凝神运转神念，果然发现自己身处一座巨大的天然法阵之中。先天法阵比后天法阵更厉害，更隐蔽，但只要能察觉，破阵并不难。孙悟空没花多少功夫就摸清了大阵的运转规律，他调动体内元力，朝着阵法最薄弱的地方狠狠击出，瞬间破开一个大洞。悟空身形一闪，便从大洞之中冲了出去。可下一秒，一张大脸突然出现在他眼前。什么人？被吓了一跳的孙悟空本能出脚，伴随着一声痛苦，一位身穿紫色长衫的男子脸上顿时多了一个脚印。被偷袭的男子瞬间怒火中烧，全身泛起凌厉的剑气，直刺孙悟空。孙悟空心头一凛，连忙运转元气，释放太阳真火抵挡。一声巨响过后，两人都忍不住后退2步。此刻两人心中同时冒出一个念头，这是个劲敌。不过对比之下，孙悟空的烦恼更甚，只因他那金箍棒如今还在他体内吸收着混沌雾霭，这都过去100年了，也就吸收了1虚半，而且最近还有种越来越慢的趋势，估计没有个200-300年，别想完成品级晋升，导致现在的自己只能徒手对敌。而他不知道的是，对面的男子虽为剑仙，平时却只喜欢饮酒赋诗，只是刚才的碰撞激起了双方的自尊心，这才导致谁也没先开口就斗了起来。悟空不清楚对方底细，生怕再像之前和文道人战斗那样吃亏，身形一晃，直接爆发全力，先是运用神通级别的分身唤出另一个自己，紧接着又催动法相天地变成万丈高下，分身再一晃化作一根擎天巨棒，不由分说便朝着男子狠狠砸下。看着如同天柱般的巨棒从天而降，男子吓得脸色大变，万万没想到只是一个照面，对方就连施3大超强神通，心中大惊，我靠，这猴子怎么这么强？可已经没有闪避空间的他只能选择应接，体内的剑元更是化为了一朵巨大的青色莲花，自下而上，青莲剑戈随着铁棒轰击在莲花之上，整个地面都凹陷出一个方圆数里的深坑。解除法相天地的悟空微微喘息，朝着坑中望去，这秘境的超强重力消耗极大，他心中暗道，那家伙怎么样了？死了吗？弥漫尘烟缓缓散去，眼前一幕让孙悟空瞳孔骤缩，只见那朵巨大莲花包裹着男子躺在深坑之中，青色剑莲早已布满裂痕，濒临破碎，可莲花里的男子只是嘴角溢血，看上去并没有受太重的伤。这家伙好厉害，竟然硬接下俺老孙刚才一击。念及此处，悟空胸中战意再次沸腾，浑身太阳真火轰然弥漫，举拳便朝着男子轰去。可拳头即将触及对方身体的瞬间，悟空突然惊呼一声，猛地收回拳头，闪身退出数米开外。你这混蛋太无耻了，竟然使出这等阴招！原来男子手中的长剑不知何时悄然对准悟空的下身，虽说未必能伤到自己，可这种险孙悟空也还不想冒。终于得以喘息的男子擦去嘴角血迹，翻了个白眼，我又没让你自己往上撞，实则刚才悟空那一击已将他经脉震断，短时间内再无再战之力，这才迫不得已使出这般无耻招式，不然小命难保，哪还顾得上什么体面？男子见悟空面色一沉，又要动手，连忙摆手认阻，停，不打了，这位兄台，你我无冤无仇，在这秘境相遇也算缘分，一见面就下死手也太狠了。被打断的悟空挠了挠头，仔细一想，好像确实是自己先莫名其妙动的手，当即开口，那就暂时停手，
你究竟是什么人？为何会在这3界秘藏之地？一番交谈，悟空才得知，男子名为洛白，自号青莲剑仙，和自己一样，也是来这混沌之地寻找趁手兵器的。可洛白接下来的话让悟空心头猛地一沉。500年，你说你在这儿被困了500年，自己师父明明说过，100年之后，无论是否寻得宝物，都会被自动传送出去。这洛白怎么会被困500年之久？洛白闻言直接摇头，你师父怕是在安慰你，这地方就是一处绝地，有进无出，除非找到与自己心意相通的宝物，借助宝物之力破开屏障，否则被困几千年都不奇怪。当下洛白便将自己500年间对这里的了解全盘托出。这里其实是3界边荒地带，自盘古开天洪荒诞生之日起便矗立在3界边缘，后来历经上古大战，洪荒崩灭，道祖以无上法力重开天地，这边荒之地变成了3界诞生与延展之处，如今依旧保留着天地初开的混沌状态，清气为天，浊气为地，自然看不到日月星辰。而这里的宝物皆是当年洪荒初定，道祖在分宝岩上分宝时遗留下来的，还有一部分至今仍在混沌之中孕育。洛白正是得知此事，才费尽心力打开空间通道，进入寻宝。可边荒之地混沌多变，到处都是天然阵法禁制，他身为剑仙，不通法阵，这才被困了整整500年。如今他见悟空能轻松破阵，还身怀多种强大神通，当下就下定决心，化身小弟跟在孙悟空身后，只盼有朝一日能被悟空带出这绝地。时间一晃就过去了10年，10年间2人走走停停，破尽无数法阵，也遭遇不少由混沌气息凝聚而成的妖灵。2人分工明确，洛白负责应对妖灵，悟空则负责调整方向，朝着宝物最可能出现的方向前行。宝物则灵而居，只会栖息在灵气最浓郁之地。转眼又过10年，悟空与洛白终于抵达一处奇特之地。这里9座山峰矗立，环绕成一片圆形谷地，与之前所见地形截然不同。被困太久的洛白兴奋地朝着山峰间的通道冲去，可下一秒，他猛地一惊，像是被什么东西惊到一般跳了起来。我靠，这里怎么这么大？可看着空荡荡的，没什么异常啊。悟空像看愣头青一样瞥了他一眼，直接催动破虚神眼。在他眼中，禁锢之路顿时变得不同，一团团烈焰漂浮在道路之上，其中蕴含的火热之力远比自己的太阳真火还要恐怖。除了赤色火焰，还有一团团蓝色冰焰，散发着极致的冰寒之力。悟空能清晰感知到，无论是火焰还是冰焰，只要碰上绝对没命。但悟空此刻却异常激动，危险与机遇向来是并存的，道路越是凶险，背后的机缘就越大。看来这山谷之内说不定有不少宝贝。他当即转头问洛白，会不会基础变化之术？想要进入山谷，必须避开这些冰火之力。洛白肉眼无法看见，只要变小，依附在自己身上就能一同进入。得知猴哥有办法，洛白毫不迟疑，直接化作一只小蚂蚁跳到悟空身上，随后悟空便带着他在变幻不定的冰火通道中小心前行。可越往通道深处漂浮的火焰与冰焰就越密集，到最后悟空也只能缩小身形才能通过。他叮嘱洛白跟紧自己，身形一晃也变成蚂蚁大小向前飞掠，这可把洛白吓得不轻。他完全看不见这些火焰，脸色惨白的他只能死死跟着悟空的轨迹，生怕一不留神就丢了性命。这也是他成仙以来最狼狈的一次。好在悟空的破虚神眼非同小可，总能提前预判火球轨迹，给洛白留出反应时间。眼看只剩最后一道空隙，悟空心中一喜，正要加速通过，却突然发现右侧一团冰焰骤然变向朝他们冲来，他自己刚好能躲开，可身后的洛白必定会被直接击中。危急关头，悟空没有丝毫犹豫，反手一把抓住洛白，将他猛地甩出空隙，而下一秒，悟空自己却被冰焰狠狠砸中，瞬间被冻成冰雕，恢复至原本大小，重重摔落在山谷地面，嘎嘣一声脆响，变成了一地碎渣。反应过来的洛白见状，瞬间悲呼出声，眼泪止不住的落下。猴哥，你为什么要救我啊？你这一身能耐就这么死了，不值得啊！哭这么伤心，看来你对俺老孙倒是有几分真心。就在洛白垂泪之时，一道戏谑的笑声突然从一旁响起。洛白猛地睁眼，难以置信的转头望去，那一脸坏笑看着自己的不是孙悟空又是谁？猴哥，你没死啊！洛白瞬间从地上跃起，满脸惊喜的冲上前，紧紧抱住悟空，生怕他下一秒又消失不见。俺老孙可没那么容易死。悟空笑着拍了拍他的后背，差不多得了啊！可是我明明看见你。洛白松开手，指着地上的碎冰，满脸不敢置信，那只是俺老孙的分身罢了。悟空轻笑道。洛白瞬间恍然大悟，刚才孙悟空在电光火石之间将他甩出的同时，分出分身替代了自己的真身，趁着分身被击中的瞬间逃了出来。猴哥，我洛白服了。洛白郑重抱拳行礼，深深一拜。无论是悟空不顾自身安危回身救他，还是危机关头依旧沉稳冷静，以分身脱身的机智，都让洛白打心底佩服。虽说悟空如今修为还略逊一筹，但洛白清楚这只是时间问题。单论战力，悟空早已不在自己之下，一旦悟空突破境界，实力必定震动3界。悟空笑了笑，坦然受了这一礼，随即目光转向山谷深处，眼中金光爆闪，或须神眼全力扫视。相比通道内的凶险，山谷之中基本没有危险，也没有阵法禁制，可宝光却有不少。这山谷的确是一处宝地，悟空一眼便相中了宝光最浓郁的一处，还有一处光芒不算耀眼，却让他生出一种莫名的吸引力。行了，已经进谷了，俺老孙看过了，没什么危险，咱们各自寻宝，能得到什么全看各自机缘。悟空丢下一句话，便施展出缩地成寸，朝着宝光最盛之处飞掠而去，几个闪身便没了踪影。猴哥，我们在哪汇合啊？喂！洛白大喊几声，可悟空早已远去，只能无奈的撇撇嘴。他闭目感应一番，朝着心中感应最强的方向跑去。
他可没有悟空的破虚神眼看不出宝光的区别，只能根据感受来了。悟空这边很快便抵达宝光最盛之地，那是山谷中的一处凹地，中央静静躺着一颗珠子，只有鸽子蛋大小，呈灰白色，肉眼看去平平无奇，可在悟空的破虚神眼中，其内蕴藏的宝光璀璨夺目，远超山谷中所有宝物，这绝对是无上重宝。悟空眼睛微眯，深吸一口气，上前伸手抓向珠子，可手掌却径直穿透而过，什么也没碰到。怎么回事？悟空一愣，不敢置信的再抓2次，依旧全部落空，仿佛这珠子只是虚影，并非实物。可破虚神眼看得清清楚楚，这珠子确确实实就在此处，绝非幻想。悟空眉头紧锁，果然好宝贝，从不会轻易到手，明明近在眼前，却如同镜花水月，无法触碰。难道又是阵法禁止？他眼中金光大盛，破虚神眼全力催动，却没有察觉到丝毫阵法波动。神念探查也一切正常，当真是诡异至极。看来这珠子需要特殊的收服之法。悟空想起古籍中记载的天地至宝收取之法，由于法力强行收服的，有直接收取的，还有以心血祭炼的，但都不适合眼前这种情况。思来想去，唯有一个方法可行，以混元真灵祭炼。混元真灵祭炼远比心血祭炼凶险，一旦失败，非但无法收服宝物，自身真灵还会遭受重创，轻则修为大跌，重则神魂受损难以恢复。就算祭炼成功，若是宝物被毁，主人也会被牵连，真灵同样受损，照样是个死。所以一般的情况下，没有谁会傻到去用混元真灵祭炼宝物。这宝物要是等级不够，一旦被毁，岂不是把自己给搭进去了？到底要不要冒险？悟空有些犹豫。破虚神眼明明显示这是绝世宝物，可万一只是徒有其表呢？真要以混元真灵冒险一试吗？他围着灰色珠子转了一圈又一圈，尝试了各种方法，依旧无法触碰。这珠子就像处于另一个空间，看得见却摸不着。看样子除了混元真灵祭炼，再无他法。拼了！猴死鸟朝天，不死万万年。悟空猛地咬牙，下定决心，想要获得无上重宝，就必须敢冒大险。当年在水帘洞天，他也是险死还生，才让36品进士青莲连金认主。只是那连金仅用心血祭炼，层次远不及混元真灵，至今都无法完全掌控，也不知道如意金箍棒何时才能彻底融合。连金彻底苏醒，没有趁手神兵的日子真是难熬啊！叹了口气，孙悟空盘腿坐了下来，用混元真灵祭炼收服宝物，极为凶险，容不得半点马虎。必须一点点慢慢渗透祭炼，所要消耗的时日根本无法预估。菩提祖师曾说，100年期限一到，他就会被传送出去，也不知是真是假。万一属实，如今已经过去了20多年，可真没多少时间再耽搁。轻喝一声，孙悟空眉心绽放金光，一丝丝金色丝线从眉心蔓延而出，缠向地上的灵珠，正式开始以混元真灵祭炼。当混元真灵之力触碰到灵珠本体时，孙悟空心中一喜，看来这条路总算走对了。这灵珠果然要靠混元真灵才能收服。他压下心中激动，收敛心神，全力催动混元真灵将灵珠层层包裹。混元真灵祭炼与其他收服方法不同，中途一旦中断，外放的真灵之力便无法收回，立刻便会身受重伤，遭到反噬。就在孙悟空专心祭炼灵珠之时，山谷的另一端，洛白也找到了与自己气息最契合的宝贝，一柄悬浮在半空的神剑，剑身青红相间，紫电青火缠绕其上，一黑一白2道光链从天地间延伸而出，牢牢锁住神剑，将所有神威与宝光尽数封印。洛白当即唤出双雪长剑，对着从天而降的白色光链狠狠斩去。他进入这片秘境，本就是为了寻找专属神剑，如今宝物就在眼前，自然要不惜一切解开禁锢，将其收为己用。轰！长剑与光链相撞，震天巨响爆发，白色光链应声而断，一股狂暴的冲击力顺着长剑反弹而回。洛白如受重击，整个人倒飞出去，重重摔落在地，喷出一团血雾，白眼一翻就昏迷过去。山谷另一边，孙悟空心中微动，已经感应到洛白那边传来的剧烈能量波动，可他此刻根本无法分心，只能继续沉心祭炼。小白，俺老孙现在自顾不暇，帮不上你，咱们只能各凭本事了，自求多福吧。洛白这一昏迷便是整整3年，醒来之后，他一样画葫芦，斩断了从地面伸出的黑色光链，同样的狂暴冲击再次袭来。这一次他早有准备，提前催动剑甲护体，虽依旧被震得重伤喘息，却没有再次昏迷。他鼓足余力与神剑滴血认主，这柄神剑名为紫电青芒剑，乃是混沌中孕育而出的先天灵宝，可引动焚天紫火与末日天雷，威力惊天。焚天紫火霸道无比，末日天雷破坏力惊人，两者叠加，再配上剑修本身的灵力攻势，洛白的战力瞬间暴涨数个层次，单论攻击之力就已不逊色于大罗金仙境界的强者。洛白心中大喜，立刻御剑而起，朝着孙悟空所在的方向飞去。有了紫电青芒剑秘境中的重力与神念压迫尽数被抵消，他很快便锁定了孙悟空的气息。只不过洛白飞到孙悟空近前的时候，孙悟空依然还在炼化灵珠，整个人的气息处在一种很低迷但却相对稳定的状态。混元真灵之力源源不断地向着灵珠之上缠绕而去。看着孙悟空，洛白的脸色陡然一变。混元真灵祭炼，猴哥疯了不成？身为一个有颜值有头脑的剑仙，洛白除了自炼和炼剑之外，一些相关的知识多多少少还是有所涉猎的。用混元真灵祭炼宝物有多危险，他自然知道。就算是祭炼成功了，也是宝在人在，宝毁人亡的结果。更别说祭炼过程之中容不得半点差错和打扰。这珠子到底是什么样的宝物，竟然值得孙悟空冒这么大的风险？心中虽有万千疑惑，洛白却不敢有半分惊扰。
他知道孙悟空此刻状态特殊，一旦被打断，后果不堪设想。洛白当即盘腿坐下，运功恢复伤势，随后便守在一旁，专心为孙悟空护法。山谷之中看似平静，但凡事都要小心为上。一晃60年过去，孙悟空对灵珠的祭炼终于到了尾声。原本灰白的灵珠绽放出璀璨九彩霞光，阵阵精纯宝气从中弥漫而出。一旁的洛白看得惊叹不已。猴哥果然眼光独到，这灵珠的宝光一看就非同寻常，只怕比自己的紫电青芒剑还要珍贵，难怪他愿意以混元真灵冒险祭炼。赞叹之余，洛白也看得到孙悟空的付出，大量混元真灵持续消耗，孙悟空面色苍白，汗水不断滴落，身旁地面早已被浸透。这般毅力与坚持，洛白自愧不如。终于，灵珠宝光攀升到极致，一圈光波猛然扩散，席卷整个山谷，随后骤然收缩，尽数回收入珠内。孙悟空长长舒出一口气，睁开双眼，气息已然恢复如常。灵珠祭炼圆满成功，之前送出的混元真灵不仅尽数返还，还得到了不小的提升。孙悟空感觉他已经到了突破的边缘，只要离开这边荒之地，就会立刻引来3灾之中的黑日风灾，已经不可能再压制了。也好，压制近200年，根基早已稳固，也是时候突破到太乙散仙了。刷灵珠化作一道流光，从孙悟空眉心钻入，停留在神魂空间之中。孙悟空心中了然，与自己浑元真灵相连的宝物会在神魂海内温养，以本源心血祭炼的宝物则居于丹田气海。60多年的辛苦终究没有白费，灵珠已彻底归他掌控。就在这时，一段信息涌入孙悟空脑海，这颗灵珠竟是混沌至宝混沌神珠的残缺碎片。原本的混沌神珠分裂为9枚，他手中这一枚已降为先天灵宝，只有集齐其余碎片才能融合升级，每3枚可融合为先天至宝，9枚合一便能恢复混沌神珠本体，拥有改天换地的无上威能。而这枚混沌神珠当前的能力便是虚实转化，可以创造一片平行空间，将自身与范围内的人或物拉入其中，肉眼可见却无法触碰，如同化为虚影，只有神念可以感应。千万别小看这一能力，关键时刻堪称无敌。想想看，对手全力一击打来，结果你倒好，直接虚化，躲入平行空间去了，再强的攻击也落不到身上，直接立于不败之地。而且这混沌神珠还能不断升级，只要集齐碎片，力量便会一路暴涨，前途不可限量。猴哥，恭喜大功告成！从孙悟空口中得知混沌神珠的来历与能力，洛白满脸羡慕。他果然没猜错，这珠子绝非凡物，1/9便已是先天灵宝。若是集齐9枚恢复混沌至宝，那威力简直不敢想象。小白，多谢你多年守护。孙悟空轻笑一声，你气息强盛，想来也寻到了称心如意的法宝吧？这些年，孙悟空虽全力祭炼混沌神珠，却并非对外界一无所知。他很清楚，洛白一直小心翼翼守在一旁，从未离开。虽然这期间并未出现危险，但这份情谊他记在心里。这洛白是个值得一交的朋友。被孙悟空一问，洛白立刻露出得意之色，心念一动，紫电青芒剑从丹田飞出，一生青灵落在他手中。此剑名为紫电青芒，先天灵宝，可引焚天紫火与末日天雷，正是绝世好剑。只一句话，孙悟空眼中顿时一亮。先不说品级，单是能引动焚天紫火与末日天雷，就已是无数神剑难以企及的。洛白，你这家伙机缘倒是真不错。那是自然，我本就是天资出众、意气风发的剑仙，人品气运都是1等1的，这般神剑自然与我最是相配。打住，一夸你就得意忘形了。孙悟空无奈摇头，洛白这人真是夸不得。被打断自我陶醉的洛白有些不爽，只能悻悻闭嘴。走吧，我们去下一处。下一处，洛白一愣，猴哥，你还要再收法宝？废话，你都拿到趁手神兵了，俺老孙总不能一直空手吧？这混沌神珠又不能当兵器用，当然要再寻一件合手的神兵。孙悟空一路走来，何曾有过真正趁手的兵器？如意金箍棒还在丹田内与宝物融合升级，在此之前，他总不能一直赤手空拳吧？8九玄功本就是肉身近战功法，一把趁手的神兵是必不可少。孙悟空来到一根巨大天柱旁，这便是他早已看中的被破虚神眼察觉到的梦。可靠近之后，他却忽然顿住脚步，这股气息莫名熟悉。下一刻，一个身影浮现在脑海，六耳猕猴。这是六耳猕猴手中的随心铁杆兵，绝对没错。只是两端不是金箍，而是银箍，但气息与如意金箍棒同出一源，原来正是出自这片秘境。孙悟空一直以为如意金箍棒是炉中炼制而成，如今看来并非如此。如意金箍棒与随心铁杆冰都是开天辟地后自然孕育的神体，上面的大道纹路都是孕育过程中产生的。而这柄桀骜不驯的随心铁杆冰与金箍棒同根同源，同形同相，也正是因此，前世孙悟空才无法自证清白。这一世，这柄神兵俺老孙也一并收了。孙悟空伸手抓向随心铁杆冰，却被一股极强的反震之力弹回。这柄未曾祭炼过的神铁极为桀骜难驯，孙悟空心中好胜之火瞬间燃起。混沌神珠俺都能收服，还收服不了你。随心铁杆冰虽只是后天灵宝，但其真实威力却不在一般先天灵宝之下。孙悟空丹田内的如意金箍棒正在融合升级，他现在就要把这柄随心铁杆冰也彻底拿下。轰！炽热力量从体内汹涌而出，缠绕上天柱般的随心铁杆冰。孙悟空全力催动力量，压制神铁的反抗，给俺老孙变小变小。在他持续压制下，随心铁杆冰终于缓缓收缩，最终被压成碗口粗细1丈长短，悬浮在孙悟空面前，给俺老孙炼化。声低喝，孙悟空以本源心血融入力量之中，开始祭炼随心铁杆冰。他要彻底收服这件神兵，同时尽可能保留其灵性，不让他失去晋升品阶的可能。见孙悟空再次进入祭炼状态，洛白轻轻撇嘴，十分自觉地再次守在一旁，继续担当护法。心血祭炼虽不像混元真灵祭炼那般凶险，却也同样不能被打扰，否则一样可能前功尽弃。
遭到反噬。不过这一次孙悟空收服法宝的速度可比当初收服混沌神珠快多了，仅10年，他便彻底降服了随心铁杆冰。这兵器除了两端是银色孤纹之外，模样和升级前的如意金箍棒一模一样。随心铁杆冰这名太普通，配不上你。孙悟空掂了掂手中的铁棒，笑道：“以后你就叫如意银箍棒，和如意金箍棒正好成双成对，如何？”如意银箍棒轻轻震颤，似是极为满意这个新名字。孙悟空会心一笑，心念一动，将银棒缩成绣花针大小，收入自己耳中。他本可将其存入丹田气海，可此刻金箍棒正在体内融合升级，未免意外，暂时还是分开放置更为稳妥。刚收好银棒，山谷中突然炸响一声闷雷，雷声沉重，仿佛从天穹直压而下。与此同时，孙悟空周身骤然泛起一道电光，周身空间竟生出强烈的排斥之感。难道是？孙悟空心头一震，猛然想起当初菩提祖师送他进入边荒秘藏时，在他后背轻拍的那一掌，那时便有一股力量悄然入体，他未曾在意，如今看来就是这道电光了。电光越来越盛，从孙悟空身上彻底显化而出，在悟空的身旁开辟出了一条空间通道。孙悟空这下全明白了，难怪菩提祖师会说100年期限一到，就会被传送出边荒之地，指的就是留在他身上的这电光力量了。虽然距离100年之期还有几年时间，但或许是因为他已经得到了神兵法宝的缘故，所以电光力量提前激活，打开了空间通道。要是现在不走，恐怕他也会和洛白一样被困在这里数百年。猴哥，这是出去的路。洛白声音都在发颤，他被困边荒500多年，如今既得神剑，又欲出口，这惊喜来的也太过突然了。没错，走。孙悟空不再多言，当先踏入通道。山谷中虽还有诸多宝物，但他已得混沌神珠与如意银箍棒，做人不可贪多，适可而止。猴哥，等等我！洛白连忙跟上，生怕通道转瞬消失。悟空与洛白离开秘境，9天之上，风云倒卷，黑日风灾如期而至，狂风如刀，刮碎虚空，连神魂都要被撕裂。悟空却不闪不避，眉心混沌神珠微光一闪，整片风灾直接被拉入虚实空间。下一秒，他真身冲出，如意银箍棒横扫而出，风灾之力被硬生生打碎，化作精纯灵气涌入体内。从此，悟空顺利度过黑日风灾，踏入太乙散仙。随后，他决定先回花果山。100年未见，猴子猴孙早已壮大，简化版8九玄功果然有效。原本只是凡猴的族群，如今已有数百只猴子成功突破凡躯，修成妖仙。其中天赋最高的几只老猴，竟然已经触摸到了人仙境界的门槛。整个花果山上，妖气冲天，灵光四溢，远远望去就知道这不是寻常妖族的地盘。孙悟空站在水帘洞前的瀑布顶端，俯瞰着整座花果山，心中感慨万千。前世他只知道独来独往，仗着一身本事横行无忌，从没想过带着猴族一起强大。结果到头来，自己被压在五行山下，花果山的猴子猴孙被猎人们屠戮殆尽，那叫一个凄惨。这一世，他不会再犯同样的错误。孙悟空回山的第一件事，就是重新整顿花果山的防御体系。他利用自己在菩提祖师门下学到的阵法知识，在花果山周围布下了9981座连环禁制大阵。这些阵法环环相扣，一旦外敌入侵，就会自动激活，形成层层叠叠的防御屏障。普通的天兵天将想要攻进来，根本不可能。就算是太乙金仙级别的高手，也得耗费不少功夫才能破阵。而这段时间足够孙悟空做出反应了。布阵之后，孙悟空又对那些修成妖仙的猴子们进行了特训。他将天罡36变和地煞72变中的一些基础变化之术拆解重组，编成了一套适合猴族修炼的变化功法。这套功法虽然远不及完整版的神通，但胜在容易上手，且实战效果极佳。猴子们本来就擅长模仿和学习，再加上孙悟空的亲自指导，进步神速。短短几年时间，花果山就形成了一支精锐的猴妖军队。这些猴子们不仅能变化形态迷惑敌人，还能配合阵法进行团队作战，战斗力比起前世强了不知道多少。孙悟空还特意挑选了4只天赋最高的老猴，封他们为花果山4大元帅，分别掌管东南西北4个方向的防御事务。这4只老猴本就是猴群中的长辈，威望极高，再加上孙悟空传授的高深功法，如今个个都达到了人仙巅峰的境界，只差一步就能突破到地仙。安排好花果山的事务之后，孙悟空开始考虑下一步的计划。这一世，他的目标不仅仅是自己成圣，还要让整个妖族都挺起腰杆。而要达成这个目标，单靠他一个人是远远不够的，他需要盟友，需要足够强大的势力作为支撑。前世他结拜了7个兄弟，号称7大圣，可那些所谓的兄弟，除了牛魔王还算讲义气，其他的几个在他被镇压五行山下的时候，一个都没出现。这一世，他不会那么草率的结交兄弟了，但他依然需要牛魔王这个盟友。牛魔王的实力深不可测，前世就已是太乙金仙级别的强者，这一世估计更强。而且牛魔王手下有积雷山魔云洞的势力，麾下妖魔无数，是妖族中不可忽视的一股力量。更重要的是，牛魔王这个人重情重义，只要真心相交，绝对不会背叛。不过孙悟空并不打算直接去找牛魔王，按照前世的记忆，牛魔王此刻应该还在积雷山修行，距离他们结拜还有好几百年，提前去找他未必是好事。孙悟空决定先把自己的实力提升上去，等到足够强大了，再去和牛魔王平等对话。在花果山安定下来之后，孙悟空开始密切关注丹田内金箍棒与青莲连经的融合情况。这100多年来，融合进度缓慢但稳定，他能感觉到金箍棒正在脱胎换骨，棒身上原本的道纹被混沌之力重新雕琢，每一条纹路都蕴含着开天辟地的大道法则。这一日，孙悟空正在水帘洞中打坐，丹田内突然传来一阵剧烈的震颤，他连忙内视，只见金箍棒和银箍棒同时发光，连经化作一团混沌雾霭，将2根铁棒缠绕在一起，3股力量疯狂旋转，最终形成了一个完美的平衡。
金箍棒的融合进入了最后的冲刺阶段。孙悟空心中大喜，他知道一旦金箍棒彻底完成升级，他将拥有2件先天至宝级别的神兵。到那时，就算面对大罗金仙，他也有一战之力。不过融合还需要时间，急不得。孙悟空将注意力转回到现实中，他决定先去一趟积雷山，拜访牛魔王。毕竟这一世他的盟友名单上，牛魔王排在第1位。积雷山位于西牛贺州的西南方向，山势险峻，妖气弥漫。孙悟空驾着筋斗云，不到半个时辰便到了山脚下。他没有直接飞上去，而是步行登山，以示对主人的尊重。山道上不时有小妖巡逻，看到孙悟空，这些小妖先是警惕，但很快就被他身上那股深不可测的气息震慑，不敢阻拦。消息传到山顶，牛魔王亲自下山迎接。这一世的牛魔王比前世更加魁梧，他身高8尺，虎背熊腰，头上2只巨大的牛角散发着金属般的光泽，浑身上下散发着一股蛮横霸道的气息。看到孙悟空，牛魔王哈哈大笑，声如洪钟：“你就是那个闹了东海又打了天兵的齐天大圣，果然名不虚传。”孙悟空抱拳笑道：“牛大哥过奖了，小弟今日特来拜访，想和牛大哥交个朋友。”牛魔王性格豪爽，最欣赏有本事的人。他拉着孙悟空上了山，摆下酒宴，两人推杯换盏，相谈甚欢。酒过3巡，牛魔王主动提出要结拜为兄弟，孙悟空正有此意，当即应允。两人在积雷山顶焚香盟誓，牛魔王为大哥，孙悟空为七弟。和前世一样，牛魔王对这个小弟十分照顾，拍着胸脯说：“以后谁敢欺负花果山，就是跟他牛魔王过不去。”孙悟空心中感动，这一世的牛魔王比前世更加真诚。他没有急着拉其他5大圣入伙，而是和牛魔王约定，先各自发展势力，等时机成熟再联络其他妖族。牛魔王同意了。他虽然脾气火爆，但并不傻。天庭势大，佛门势大，妖族要想翻身，必须步步为营，不能急功近利。结拜之后，孙悟空返回花果山继续修炼。他利用混沌神珠的时间加速能力，在平行空间中以100倍流速苦修。外界过去1年，他相当于修炼了100年。短短几十年间，他的修为突飞猛进，太乙散仙的境界早已稳固，开始向着太乙金仙迈进。孙悟空的低调并没有持续太久，他虽然不主动惹事，但实力摆在那里，想藏也藏不住。短短几十年时间，花果山的名头就在3界中传开了。谁都知道东胜神州的花果山上住着一只通天的猴子，自称齐天大圣，手下有上千妖仙，实力深不可测。天庭那边，玉帝虽然给了孙悟空齐天大圣的虚名，却一直没有放松对他的监视。千里眼和顺风耳每隔几天就要去花果山转一圈，把孙悟空的动向禀报给玉帝。一开始，孙悟空只是待在花果山教猴子们修炼，并没有什么出格的举动，玉帝也就睁一只眼闭一只眼，懒得管他。可后来，孙悟空开始频繁外出，每次出去都要好几天才回来，而且行踪诡秘，连千里眼都跟不上他的速度。玉帝起了疑心，命人暗中调查。这一查不要紧，查出来的结果让玉帝大吃一惊，这猴子居然在暗中联络妖族势力，而且已经和牛魔王结成了联盟。玉帝震怒，当即召来托塔天王李靖，命他点齐10万天兵，下界捉拿孙悟空。李靖领命，带着哪吒、4大天王、28宿、9曜星官等一干天将，浩浩荡荡杀向花果山。消息传到花果山，孙悟空并不意外，他早就料到这一天会来，只是没想到来得这么快。不过这样也好，正好可以借这个机会试试自己和天庭的实力差距。牛魔王听说天庭要围剿花果山，立刻带着积雷山的妖魔赶来支援。其他5大圣虽然没有亲自到场，但也派了各自的精锐手下前来助阵。一时间，花果山上云集了数万妖族，气势如虹，大战一触即发。天兵天将抵达花果山的时候，孙悟空已经做好了万全准备。他在花果山周围布下的81座连环禁制大阵，此刻全部激活，整座花果山被一层淡金色的光照笼罩。天兵天将想要攻进去，必须先破阵。李靖派巨灵神打头阵，巨灵神挥舞着宣花板斧，一斧劈向光照。只听一声巨响，光照纹丝不动，巨灵神却被反震之力弹飞出去，撞断了好几座山峰。李靖脸色一沉，命4大天王联手破阵。4大天王各持法器，同时出手。魔礼青的青云剑，魔礼红的混元伞，魔礼海的琵琶，魔礼兽的花狐雕，4件法宝同时轰击在光照上。光照终于出现了裂痕，但依然没有破碎。而就在这时，孙悟空出手了，他化作一道金光，从光照中冲出，手持如意银箍棒，一棒砸向魔礼青。魔礼青举剑格挡，只听咔嚓一声，青云剑应声而断，魔礼青惨叫着倒飞出去，口吐鲜血，当场昏死。其余3大天王大惊，连忙围攻上来。孙悟空冷笑一声，心念一动，体内金箍棒虽然还在融合无法动用，但银箍棒已经足够，他单棒横扫，3大天王连一招都没接住，就被打得丢盔弃甲，狼狈逃窜。李靖大怒，命哪吒出战。哪吒脚踏风火轮，手持火尖枪，身缠混天绫，脖带乾坤圈，气势汹汹地杀了过来。孙悟空和哪吒前世就交过手，知道这小子的本事，他也不废话，直接施展法相天地，变成万丈高下，一棒朝哪吒砸去。哪吒没想到这猴子一上来就放大招，连忙祭出乾坤圈抵挡，可孙悟空这一棒的力量太大了，乾坤圈被砸得嗡嗡作响，哪吒连人带圈被砸飞出去，撞进了东海里，半天没浮上来。李靖彻底傻眼了，10万天兵、4大天王、哪吒全都被这猴子一个人打趴下了，这仗还怎么打？就在李靖犹豫要不要撤兵的时候，天空中突然降下一道金光，金光散去，露出一个身穿道袍的白胡子老头，太上老君。孙悟空看到太上老君，心中一凛，这位道祖级别的存在，可不是哪吒、4大天王能比的。如果他出手，自己多半不是对手。不过太上老君并没有动手的意思，他看着孙悟空，微微一笑，
说了一句话，让在场所有人都愣住。大圣，玩够了吧？该回去了。孙悟空心中一动，他听出了太上老君话里有话，这位道祖似乎并不想和他为敌。李靖急了，说：“老君，这猴子公然对抗天庭，罪不可赦，您怎么能放他走？”太上老君摆了摆手，说：“大圣本就是齐天大圣，玉帝亲封的官职，何来对抗天庭之说？你们不问青红皂白就兴兵讨伐，倒是有越俎代庖之嫌。”李靖被噎得说不出话来。太上老君是道祖，三界之中地位仅次于三清，他的话李靖不敢不听。太上老君转向孙悟空，说：“大圣，玉帝那里我去说，你先回花果山，安心做你的齐天大圣。只要你不主动惹事，天庭不会再来找你麻烦。”孙悟空虽然不明白太上老君为什么要帮他，但他知道现在不是追问的时候。他抱拳道：“多谢老君。”说完，孙悟空化作一道金光，返回了花果山。这一战，孙悟空以一己之力击败四大天王和哪吒，逼退10万天兵，震惊三界。消息传开，三界之中再没有人敢小看这只猴子，齐天大圣的名号从此响彻天地。而孙悟空心里清楚，这只是开始，真正的大战还在后面。天庭不会善罢甘休，佛门也不会坐视不理，他必须趁这段时间尽快提升实力，因为下一次来的就不是10万天兵了，而是如来佛祖本人。这一世，他不会再让如来得逞。花果山之战的消息传回天庭，玉皇大帝龙颜震怒，他本以为10万天兵足以踏平花果山，没想到却被一只猴子打得落花流水。更让他恼怒的是，太上老君居然当着众仙的面替那猴子说话，这让他这个三界之主的脸面往哪搁？玉帝当即召来太上老君，质问其为何偏袒妖猴。太上老君不慌不忙，只说了一句话：“陛下可还记得500年前天机仪的那次异动？”玉帝一愣，瞬间想起了那件事。当年犀牛贺州有新晋地仙诞生，天机仪却查不到任何信息，当时他并未在意。如今想来，那地仙恐怕就是这只猴子，而一只连天机都能蒙蔽的猴子，绝不可能简单。太上老君又道：“这猴子的来历，老朽也算不出来，但老朽能感觉到，他身上有一股混沌气息，与36品竟是青莲同源。陛下应该知道，36品竟是青莲意味着什么？”玉帝的脸色彻底变了。36品竟是青莲，那可是和造化玉蝶同级的混沌至宝。盘古开天时借用了他的力量，导致其碎裂分解，莲瓣化作造化玉蝶被红军道祖所得，莲叶、莲花、莲藕分别被三清和女娲所得，唯独莲晶下落不明。如果这猴子真的得到了莲晶认主，那他的背景就太深了。玉帝沉默良久，最终决定暂时按兵不动。他命令天兵天将撤回天庭，对外宣称是给太上老君面子，实际上是不敢轻举妄动。但他暗中派出了密探，日夜监视花果山的一举一动。与此同时，灵山深处的如来佛祖也得知了花果山之战的消息，他的反应比玉帝更加激烈，因为他从这猴子身上感受到了一股熟悉的气息，那是准提道人的气息。如来和准提道人之间的恩怨可以追溯到封神时期，当年准提道人还是西方教二教主的时候，就和如来明争暗斗，后来如来成佛，准提道人却神秘失踪。有传言说他隐居在方寸山，化名菩提祖师。如果这猴子真是准提的徒弟，那一切就说得通了。如来当即下令，命4大菩萨中的文殊、古贤前往方寸山探查。可两人到了方寸山，却发现整座山都被强大的法力结界笼罩，根本进不去。他们试图强行破开结界，却被一股反震之力弹了回来，差点受伤。无奈之下，两人只能返回灵山复命。如来听完禀报，眼中闪过一丝寒光，他知道准提这是在保护那只猴子，而准提越是想保护，就说明那猴子越重要。如来决定亲自出手，但他没有立刻行动，因为他还需要确认一件事：那猴子和准提之间到底是什么关系？如果是普通的师徒，准提不会如此大动干戈；可如果是那种关系，如来想起了上古时期的一个传说，传说中妖族若能补全经脉，成就天妖之体，便有机会成为天道圣人，甚至超越天道。而天妖之体的修炼者需要混沌至宝的辅助，36品竟是青莲的莲晶，正是最适合天妖之体的至宝。如果那只猴子真的是天妖之体，又得到了莲晶认主，那他的未来将不可限量。灵山察觉到这灵猴携前世执念归来，若放任因果纠缠，恐三界再起波澜。如来慈悲为怀，不忍见生灵涂炭，遂派观音下界，以探访问候为名，观其根性。若确认其身负特殊先天体质，便以佛法暗中护持，防止他因执念误入歧途。孙悟空并不知道天庭和佛门的暗流涌动，但他能感觉到暴风雨即将来临。花果山之战虽然赢了，但那不过是天庭的试探，下一次来的就不会是10万天兵那么简单了。他必须尽快提升实力。回到花果山的第2天，孙悟空就宣布闭关，他将花果山的事务交给4大元帅打理，自己则钻进了水帘洞最深处的一个密室中。这个密室是他专门开辟出来的，四周布满了禁制阵法，连神念都无法穿透。密室中央，孙悟空盘膝而坐，双手各持如意银箍棒，他能感觉到丹田内的金箍棒正在做最后的融合冲刺，而银箍棒也与之共鸣，品质缓慢提升。孙悟空深吸一口气，将银箍棒收入丹田，开始冲击太乙金仙境界。太乙金仙是天仙之上的一个大境界，天仙只是初步掌握了天道法则，而太乙金仙则是将法则融入自身，举手投足间都能引动天地之力。前世孙悟空偷吃蟠桃金丹，直接跳过了这个境界，导致根基不稳。这一世他要稳扎稳打，一步一步走上去。黑日风灾已经度过，3灾9难全部完成，接下来要面对的是天道对太乙金仙的考验。心魔劫，心魔劫不同于3灾，它不是外在的天雷地火，而是来自内心的恐惧和执念。每个修士的心魔都不一样，有的害怕失去亲人，有的害怕修为倒退，有的害怕被人超越。而孙悟空的心魔只有一个，如来佛祖。当孙悟空闭目凝神，
进入深度冥想的那一刻，眼前的景象骤然变幻。他发现自己站在大雷音寺中，面前是端坐在莲台上的如来佛祖。如来一掌拍下，他的身体开始碎裂，意识逐渐模糊。这是前世的记忆，也是他最深最痛的恐惧。孙悟空知道这是心魔，但他无法控制自己的身体。他眼睁睁看着自己再次被如来一掌击毙，那种绝望和无力的感觉比前世更加真实。然而，就在他即将彻底沉沦的时候，丹田内的莲经突然震颤了一下，一股温暖的力量涌入他的神魂，将他从幻境中拉了回来。孙悟空猛地睁开双眼，大口喘着粗气，他的后背已经被汗水浸透，心跳快得像肋骨一样。但很快他就镇定了下来，前世的事已经过去了。这一世，他不是那个懵懂天真的猴子，他有天妖之体，有混沌神珠，有莲经认主，有2件绝世神兵。他不会再被如来一掌打死，他要让如来付出代价。心魔在孙悟空坚定的意志面前，如同冰雪玉阳，迅速消融。当最后一丝心魔散去，孙悟空感觉自己的身体发生了翻天覆地的变化，他的丹田扩大了数倍，原本如溪流般的真元变成了汪洋大海。他的神念覆盖范围从千里扩展到了万里，整个花果山方圆万里的风吹草动都逃不过他的感知。他的肉身强度更是暴涨，皮肤表面浮现出一层淡淡的金光，那是金刚不坏之身的雏形。太乙金仙成了！孙悟空缓缓站起身来，密室中顿时掀起一阵狂风。他握紧双拳，感受着体内汹涌澎湃的力量，嘴角露出一丝笑容。不过他没有急着出关，而是继续留在密室中稳固境界。他利用混沌神珠的虚实转化能力，创造了一个平行空间，在里面模拟战斗，对手不是别人，正是如来佛祖。当然，他不可能完全模拟出如来的实力，但通过前世的记忆和这一世对天道的理解，他可以模拟出如来的一部分神通。他一遍又一遍地和这个虚拟的如来战斗，寻找破解如来神掌的方法。时间在密室中飞速流逝，转眼间，孙悟空闭关已经整整10年。这10年里，他的实力突飞猛进，太乙金仙的境界彻底稳固，而丹田内的金箍棒也终于完成了最后的融合。出关的那一天，整座花果山都在震颤，冲天的金光从水帘洞中射出，直冲云霄，方圆千里的海域都被染成了金色。金箍棒从孙悟空丹田中飞出，悬浮在他面前，通体金光璀璨，棒身上的道纹流转着混沌之气。孙悟空伸手握住金箍棒，一股血脉相连的感觉涌上心头。这根棒子比前世更强了，它不再是后天灵宝，而是先天至宝，由9转冰铁和36品净是青莲莲经融合而成的无上神兵。他试着挥了一棒，空间都被撕裂出一道裂缝。孙悟空大喜，他知道自己终于有了和如来叫板的资本。孙悟空出关的消息第一时间传到了灵山，如来命观音菩萨下凡，以恭贺孙悟空突破太乙金仙为名，前往花果山试探虚实。观音领命，驾着祥云来到了花果山。孙悟空早就料到佛门会派人来，所以当观音出现在花果山上空时，他并不意外。他带着4大元帅亲自出迎，表现得非常热情。观音菩萨被请进水帘洞，孙悟空命人摆下酒宴款待。席间，观音仔细观察孙悟空的一举一动，试图从他的气息中找出破绽。然而让观音失望的是，孙悟空的修为看起来只是普通的太乙金仙，并没有什么特别之处。他的气息平稳而内敛，和一般的修士没有区别。观音甚至偷偷用天眼通探查，也没有发现任何异常。但观音并不知道，孙悟空此刻正在使用混沌神珠的力量，将自己的真实实力隐藏在了平行空间中。观音看到的只是他想让他看到的幻象。酒过3巡，观音开始旁敲侧击询问孙悟空的师承来历。孙悟空早有准备，按照之前编好的说辞，说自己是从石头里蹦出来的野猴子，自学成才，没有师傅。观音当然不信，但他没有证据，也不好追问。他又问起花果山之战的事，问孙悟空为什么要对抗天庭。孙悟空笑了笑，说：“俺老孙可没想对抗天庭，是玉帝先派兵来打我，我总不能站着挨打啊。俺老孙这个人，人不犯我，我不犯人；人若犯我，我必犯人。”观音听出了孙悟空话中的锋芒，知道这猴子不是好惹，他不再试探，起身告辞。孙悟空亲自将他送出花果山，临别时还送了他一篮花果山的仙桃。观音回到灵山，向如来禀报了此行的经过。他说那猴子虽然突破了太乙金仙，但实力平平，看不出有什么特别之处，以灵山的力量，随时可以将其镇压。如来却摇了摇头，他知道观音被那猴子骗了，太乙金仙的修士不可能收服定海神针，更不可能击败哪吒和4大天王，那猴子的真实实力绝对不止表面上那么简单。如来决定不再试探，直接动手。他命文殊、普贤、地藏3大菩萨率领500罗汉前往花果山捉拿孙悟空，同时他还暗中联系了天庭，希望天兵天将能够配合行动。玉帝收到如来的密信，犹豫再三，最终还是同意了。他虽然不喜欢佛门插手天庭的事务，但那只猴子确实是个大麻烦，如果能借佛门的手除掉它，也未尝不可。于是，一场比花果山之战规模更大的围剿行动在暗中酝酿。在佛门动手之前，孙悟空决定先去做一件事，寻找第2枚混沌神珠碎片。混沌神珠碎片之间有着微弱的感应，孙悟空闭目凝神，将神念注入手中的神珠碎片，仔细感应其他碎片的位置。过了许久，他终于捕捉到了一丝若有若无的感应，方向指向北距泸州的极北之地。北距泸州是3界中最荒凉的地方，常年被冰雪覆盖，人迹罕至。但越是这样的地方，越有可能藏着上古遗宝。孙悟空决定独自前往。
他驾着筋斗云飞了3天3夜，才到达极北之地。这里是一片无边无际的冰原，温度低得连空气中的水分都凝结成了冰晶。孙悟空拿出混沌神珠碎片，顺着感应的方向，在冰原上搜索了3天，终于在一座巨大的冰川中发现了异常。冰川内部有一处空洞，空洞中央悬浮着一枚灰白色的珠子，和他手中的那枚一模一样。第2枚混沌神珠碎片就在眼前，但孙悟空没有急着上前收取，因为他感觉到了危险。冰川周围布满了天然禁制，而且这些禁制不是普通的阵法，而是由混沌气息凝聚而成的上古禁制。这些禁制的威力比他在边荒秘境中遇到的还要强大数倍。孙悟空不敢大意，他先用破虚神眼仔细观察禁制的结构。破虚神眼能看穿一切虚妄，但面对混沌禁制也有些吃力。他看了整整1天，才勉强摸清了禁制的运转规律。这些禁制的核心是混沌之力，想要破开，必须用同源的力量。孙悟空体内的青莲莲晶正是混沌至宝的部件，蕴含纯粹的混沌之力。他催动莲晶，将混沌之力注入双眼，再次观察。这一次，禁制的结构变得清晰起来。孙悟空找到了禁制最薄弱的一个节点，他深吸一口气，将金箍棒和银箍棒同时取出，双棒合一，全力砸向那个节点。轰！冰川炸裂，漫天的冰屑遮天蔽日，禁制应声而碎。但破碎的瞬间，一股狂暴的混沌之力从禁制中爆发出来，将孙悟空震飞出去。他在空中翻了10几个跟头，才勉强稳住身形，嘴角溢出一丝鲜血。不过禁制总算是破了。孙悟空擦去嘴角的血迹，走向那枚悬浮的混沌神珠碎片。他没有犹豫，直接盘膝坐下，催动混元真灵，开始祭炼第2枚碎片。有了第1次的经验，这次祭炼要顺利得多，而且他的修为已经从太乙散仙提升到了太乙金仙。混元真灵比之前强大了数倍，仅仅用了1个月的时间，第2枚碎片就被他彻底炼化。2枚碎片在他体内融合，爆发出耀眼的光芒。融合后的混沌神珠从先天灵宝晋升为先天至宝，神珠的能力也发生了质变，除了虚实转化之外，还多了一个新的能力。时间加速，时间加速，顾名思义，可以在一定范围内加速或减缓时间的流逝。孙悟空可以将自己拉入平行空间，将空间内的时间流速调整为外界的10倍、100倍甚至1000倍。外界过去1天，他在空间内可以修炼数月甚至数年，这个能力简直是逆天。有了时间加速，他可以在极短的时间内完成漫长的修炼，别人需要几千年才能达到的境界，他只需要几十年。孙悟空激动不已，但他没有立刻使用这个能力，因为他感应到了花果山方向传来的警兆，那是他布下的禁制被触动的信号，有人在对花果山动手。孙悟空猜的没错，佛门动手了。就在他离开花果山前往北俱泸州的这段时间，文殊、普贤、地藏3大菩萨率领500罗汉浩浩荡荡杀向花果山。天庭那边也派出了托塔天王李靖和哪吒，带着10万天兵在旁策应。佛门和天庭联手，这是3界中从未有过的大阵仗。消息传到花果山，4大元帅立刻激活了所有的防御阵法，81座连环禁制大阵全力运转，将整座花果山笼罩在一层厚厚的金光之中。同时，他们派人去积雷山向牛魔王求援。牛魔王接到消息，二话不说，带着积雷山的妖魔火速赶来。其他5大圣虽然因为距离太远无法及时赶到，但也派出了精锐手下前来助战。短短半天时间，花果山上就聚集了超过3万妖族。文殊菩萨看到花果山的阵势，眉头微皱，他没想到这只猴子的势力已经壮大到这种程度，更没想到妖族会如此团结。但他并不担心，因为佛门的力量远在妖族之上。文殊菩萨一声令下，500罗汉同时出手，500道金光轰向花果山的防御大阵，整座山都在剧烈震动，光照上出现了密密麻麻的裂纹，眼看就要支撑不住。就在这时，一道金光从天而降，落入花果山中，那是孙悟空回来了。孙悟空看到佛门和天庭联手的阵仗，心中怒火滔天，但他没有冲动，因为他知道硬碰硬不是办法。3大菩萨都是大罗金仙巅峰的存在，500罗汉个个都是太乙金仙以上的修为，再加上10万天兵，他一个人根本打不过。他需要一个计划。孙悟空先用混沌神珠的虚实转化能力，将整座花果山拉入了平行空间。佛门和天庭的攻击打在光照上，全部落空，就像打在虚影上一样。3大菩萨一愣，他们从未见过这样的神通。文殊菩萨试图用天眼通探查，却发现花果山的气息完全消失了。明明肉眼可见，但神念感应不到，仿佛那是一座海市蜃楼。趁佛门和天庭愣神的功夫，孙悟空带着4大元帅和牛魔王从平行空间中杀出，直扑500罗汉。金箍棒和银箍棒在他手中疯狂挥舞，每一棒下去就有一个罗汉口吐鲜血倒飞出去。牛魔王更是凶猛，他现出原形，一头巨大的白牛，牛角上缠绕着熊熊烈焰，他横冲直撞，罗汉们被他撞得人仰马翻。文殊菩萨大怒，祭出智慧剑，一剑斩向孙悟空。孙悟空侧身避开，金箍棒横扫而出，与智慧剑碰撞在一起，一声巨响，两人各自后退数步，竟是平分秋色。普贤菩萨和地藏菩萨也加入了战团，3大菩萨围攻孙悟空一人，饶是他实力大涨，也渐渐落了下风。牛魔王见状，冲过来帮他挡住普贤菩萨，两人打得天昏地暗。但佛门毕竟人多势众，500罗汉稳住阵脚后，开始结阵反击。佛门罗汉大阵威力惊人，妖族这边很快就出现了伤亡。孙悟空知道这样打下去不是办法，他当机立断，催动混沌神珠的时间加速能力，将自己拉入平行空间。在外界看来，他只是消失了一瞬间，但在平行空间内，他已经度过了数日。这段时间，他利用时间加速疯狂恢复体力和法力。当他从平行空间出来时，状态已经恢复到巅峰。而佛门这边，因为突然失去目标，阵型出现了一丝混乱。孙悟空抓住这个机会，施展法相天地，变成万丈高下，金箍棒和银箍棒同时变大，一棒横扫，500罗汉被砸飞了一半。
又是一棒，剩下的罗汉也被打散。文殊菩萨脸色铁青，他没想到这猴子还有这样的底牌。他知道今天恐怕是拿不下花果山了，如果再打下去，损失只会更大。文殊菩萨下令撤兵，500罗汉狼狈不堪地跟着他撤退。天庭的天兵天将也纷纷撤离。花果山上响起了震天的欢呼声。孙悟空站在花果山顶，看着撤退的佛门大军，眼中没有喜悦，只有凝重。他知道这只是佛门的试探，下一次来的就不是三大菩萨了，而是如来本人。他必须在那之前突破到大罗金仙。佛门撤兵后，孙悟空没有休息，而是立刻回到了方寸山。他要见菩提祖师，因为他有很多问题想问。这一世的菩提祖师对他倾囊相授，远超前世。孙悟空一直觉得祖师有事情瞒着他，现在他决定问个明白。方寸山的结界对孙悟空无效，他直接穿过结界，来到了三星洞前。菩提祖师似乎早就知道他要来，已经站在洞门口等他了。孙悟空跪下行礼，然后开门见山地问道：“师傅，你到底是什么人？为什么要对弟子这么好？”菩提祖师看着他，沉默了很久，最终叹了口气。他挥手布下一道隔音结界，然后缓缓开口。他说：“他就是准提道人，西方教的前任二教主。当年他和接引道人共同创立西方教，后来接引道人将教主之位传给如来，准提道人不服，与如来发生冲突，最终离开了西方教，隐居方寸山，化名菩提祖师。他收孙悟空为徒，不是因为爱财，而是因为孙悟空是天妖之体。天妖之体是妖族中最稀有的体质，100万年难遇。拥有天妖之体的人，可以补全妖族缺失的经脉，修炼人族功法毫无阻碍。如果天妖之体能够成圣，将成为妖族历史上第一个天道圣人级别的存在。菩提祖师等这一天，已经等了无数年。他要培养一个能够对抗如来、对抗天道的人，而孙悟空就是他选中的人。孙悟空听完，心中的疑惑终于解开了。他问菩提祖师：“如来到底是什么境界？为什么前世他那么轻易就被打死？”菩提祖师告诉他，如来的境界是天道圣人，和红军道祖、三清同级别。前世孙悟空虽然吃了蟠桃金丹，练成了金刚不坏之身，但他的根基不稳，境界太低，根本伤不到如来。如来那一掌，连1%的实力都没用到。孙悟空心中骇然，但他没有退缩。他问菩提祖师，自己有没有可能达到如来的境界？菩提祖师说，天妖之体的上限极高，只要修炼得当，成圣不是问题。但这条路极其艰难，需要经历9981难，每一难都是生死考验，而且他必须在如来动手之前达到足够高的境界，否则如来不会给他成长的时间。孙悟空问，如来什么时候会动手？菩提祖师掐指一算，说最多300年。300年后，如来一定会亲自出手。到那时，如果你还没有突破到大罗金仙，必死无疑。孙悟空心中一沉，300年对修士来说不过弹指一挥间。正常修炼，从太乙金仙到大罗金仙，至少需要上千年。他虽然有混沌神珠的时间加速，但也需要时间修炼。菩提祖师看出了他的担忧，微微一笑说：“悟空，为师等了你这么多年，自然不会让你去送死。为师这里有一门功法，名为混元道果，是天妖之体专属的修炼法门。修炼此功法，可以吸收天地间的混沌之气，快速提升境界，但修炼过程极为痛苦，每一刻都像在油锅里煎熬。你愿意学吗？”孙悟空毫不犹豫地点头。他吃过多少苦，受过多少罪，这点痛算什么？只要能变强，他什么都愿意做。菩提祖师欣慰地点头，将混元道果的功法打入孙悟空的识海。孙悟空盘膝坐下，开始修炼。他感觉自己的身体仿佛被撕裂，每一寸肌肉，每一根骨头都在颤抖，但他咬着牙，一声不吭。时间在痛苦中流逝。1个月后，孙悟空从修炼中醒来，他的境界虽然还是太乙金仙，但体内的真元浑厚了数倍，战斗力暴涨。菩提祖师告诉他，这只是入门，混元道果共有9层，每提升1层，实力翻倍，练到第9层就能突破到大罗金仙，而大罗金仙之上还有准圣、亚圣、圣人，这条路还很漫长。孙悟空告别菩提祖师，返回花果山，他要用混沌神珠的时间加速，在300年内突破到大罗金仙，甚至更高。他知道最终一战迟早会来，而他必须赢。